说到吴奇隆、陈伟霆、叶祖欣和赵丽颖这四个活宝在一起啊，真的是除了搞笑就是搞笑啊。这一次呢，面对我们的测谎仪大挑战啊，四位主演依旧可以把搞笑两个字发挥得淋漓尽致。面对说了谎就要被惩罚的测谎仪，吴奇隆的淡定全都写在脸上。不过这是真的吗？我的第一个问题是，其实我想一直想演男主角，这个戏到后面才决定给微电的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我没有。没有。你今天会被电吗？他被电也不会告诉你，就是他已经被电，我看他的。陈伟霆、叶祖欣的爆料也没能够让龙哥皱一下眉头，那咱们就第二个问题继续啊。拍这个戏的时候，其实时时刻刻想要出来探班，是真的吗？也没有哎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真的忙到你没有，别说探班吧，因为你像如果他们像他们平常也会知道，我白天要拍，晚上我要进剪接室跟导演还讨论很多东西。我们来试一下到底是真话还是假话，你觉得诗诗会伤心吗？听到这话不会啊。嗯嗯，会怎样吗？这怎么能知道啊？会有电。这个是电吗？虽然一脸镇定，但吴奇隆其实是演技了得啊！要不是回看素材，记者都被他给骗了。测谎仪五灯全亮，还发出了警报声。其实嘛，吴奇隆还是被小小电了一下的。看来嘴上说着不想老婆诗诗来探班，测谎仪的结果却是很诚实啊！会有电，这个是电吗？随后接受测试的赵丽颖见吴奇隆如此轻松就通过了，显然是放了120颗星。接下来那个。丽颖用脚趾头伸进去。丽颖麻烦右手，谢谢。爸爸妈妈。我刚刚已经用了内力把里面的证书放进了。究竟小妮子能否顺利通过测试呢？觉得比较偏爱的一个类型，就单位里面。比较偏爱威林这个类型的吧。为什么呀？因为颜控。对。男主角女主角嘛，就是我们的恋爱线就是这样嘛。我一直有没有被电啊？要喊救命了！哎呀，哇，这是什么？其实你这个是是不是花的？你有没有试过根本有没有电的？真的吗？下次吧，好像它坏了。坏了。对，我们接下来问龙哥果然谢谢我们，我刚刚已经使出了内力。尽管测谎仪被吴奇隆强大的内力给震坏了，但测试还是得继续下去的。陈伟霆接招吧。我觉得在这个组里面你是最帅的吗？不是不是。爸爸妈妈妈妈。所以你还觉得自己是帅的？不是不是不是。新乐在线横店独家采访报道。